晚餐就食完啦，晚餐就嚟啦，梗係下午啦喎，所以係咪飲茶時間啦？飲茶時間係咪覺得好閒呢？想揾啲嘢嚟咬下呢？咁我哋一齊做啲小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岳素雅。今天我要挑戰自己，用華語來做這個視頻。我有一個朋友就跟我說，如果你用華語來做你的短片的話，一定很好笑的。今天我就來挑戰我自己做這個短片，用華語，我需要90%的華語是對的，所以呢，你就做我的評判了嗎？那今天我們會做什麼呢？我們會做一個小吃，叫做脆皮意大利麵。今天我們的菜呢？pasta 啦，辣椒粉啊，雞粉啊，等還有這個糖啦，還有鹽。不要忘記我們的最主要的這個麵粉。首先我們需要放這些材料在一起先啊，我們就放我們的辣椒粉放在一起啦，雞粉、跟糖、跟鹽全部放在一起，我們就 mix 它啦 ，mix 它，我們就 mix 它吧。這個是我們今天的辣椒粉，然後我們就放我們這個 macaroni pasta 就意大利麵 macaroni 進去那個熱水裡面啦。還有不要忘記準備這些油，等一下我們需要這些油去油炸這個意大利麵。這個意大利麵就已經熟了啦，已經準備好了。我們要放進去我們一個盤裡，讓我拿一個盤，我們所有的意大利麵放進去這個盤裡。現在我們就需要放進我們的剛才那個的崩角公椒那個麵粉嘛。首先我們來放這個麵粉進去 ，OK。來，我們就放進去。現在呢，我們就要放這個意大利麵那個脆皮進去這裡，還有這個放進去，我們就 mix 它啦。是不是很脆的聲音呢？然後我們這個辣椒粉，剛才我們摻起來的那個辣椒粉就放下去，就完成了啦。你可以放在那個瓶子裡面。今天我的影片就在這裡啦。如果你喜歡我的影片的話，請你訂閱我的 YouTube Joshua Foodie，去我的 Facebook 還有 Instagram 看看啦，還有留意下我的評論，你是我的評判哦，請你給我知道我的華語可不可以吧？謝謝，拜拜。